砸我一次。你们这儿都玩那么硬的？废话了，快点来。那你们可就得看好了，那不是我想砸你，是你逼我砸你，砸出人命了，可不得怪我。早知道我就不吃那么多，卡人，尴尬死。哎！啊！谁？谁呀、啊、你啊？踹你飞姐屁股！你谁呀、啊？Hello。你这个贼！哎，都是你啊！是啊，又是我呀！哎，这次你又发生什么事了？不知道。你们吃啥呢？玉米啊，要不要来点？来点，来。那个给你了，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该吃吃，该吃吃啊！回家了，吃着啊，就当自己家一样。造了情场，谁夸起了主张，谁甘心被捆绑，谁学会了隐藏，谁学会了洋房，谁这些在广场看忧愁，再忧愁在过往，却触不到触不到肩膀，这未知的未知的下场，就痛痛快痛痛快，啦啦啦啦啦啦，为我我为我，是一个。那个，嘎嘎嘎的，听见没？一天到晚就在我门口叽叽喳喳，呸，嘎嘎嘎的，有的时候还往我窗上扔屎，过分吗？你听见他说啥？